我们做饭跟你们做饭不一样，对不对？你们在家里面，哦哟，这大海螺，哇塞，大吧？这1斤的一个，1斤多。海鲜活的就是这样子，知道吧？来条鱼吃。我们不像你们在家里面做饭，就是什么东西都能分开做。我们做分，我靠！哇！醋，老抽，啊，太吓人了。酱油，对了，老干妈得来点，不来点，老干妈待会儿还有点，哎呦，这个倒多了，没有点辣味儿，是吧？加水，哎，一般的话炖15分钟就可以了，然后，哎，就是这样子的水，你别放太多。